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吴英姿老师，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。今天这一集我们来讲讲经络学。经络学呢，在手跟脚的动作至关重要，12正经与体位法之相关联的手势。那以目前我在上师资培训课程的进度，我们先来讲肺经就讲得到从大拇哥背经开始去对应。在之前的影片有教大家膝腕颈椎第一节有常有一些身体的问题，失眠、咳嗽、半身不遂。其实呢，手势动作对于上身体的病症，上身体呢以肚脐做标准的上身体病症，虽然肚脐后面是正第二节腰椎，肚脐上的胸椎跟颈椎控制神经系统，控制着全身的上肢问题，常见于头痛、胸闷、喉痛、感冒、肩痛、心悸、胃痛、腰痛，这些颈肩疼痛、睡眠不足、压力过大、肩颈侧弯紧绷，还有颈椎疼痛，头常有痛点，跟头痛不一样。这些呢属于上肢常见血源病症，所以这个手的动作呢非常重要。我们讲肺经呢，肺经太阴肺经就是控制肺腑、肺脏的地方，肺又掌管着我们的喉问题多，感冒的问题、呼吸道的问题，在我们胸膛中上这边两侧的位置，所以我们在做一些手拉伸动作，拉一拉手动作的时候，都可以达到拉扯心肺脏的作用。当这些的动作不断频繁的在我们的课上，对应神经的胸椎、颈椎，全身的脊椎对应神经有31对，颈椎、胸椎控制我刚刚讲所有的病症，所以手的动作呢至关重要，而不是只有体位法而已。在入门课呢，我注重手势动作比肢体动作的到位先重要，因为呢可以先改善上面的病，上面的不舒服。现实就是10个同学8个肩颈肥厚，手臂肥壮，肩膀疼痛，颈胸在前，水牛肩、驼背，常见的这些都是生活上造成的。我们小时候刚出生的时候，背通常不会那么厚，有一个是年轻的背，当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其实需要很多的时间去做一些背部跟颈部的拉伸。当然在30岁以前会觉得好像没那么的明显，那因为慢慢的老化跟地心引力的问题，这些就会慢慢的出现，再加上你的工作量，我们在一般生活中倾前的动作高，就是往下看，看电脑、看手机，何况现在10几年有了这个手机这种东西，所以会造成这些问题。所以我们今天讲肺经、大拇哥，所以当我们做大拇哥扣动作，食指碰，凤爪脊椎身体中拉伸上走到最多，下巴抬往上看做动作，大拇指交扣，食指缝中碰，到左边斜右边斜，两边做斜的时候，肺脏在活络，交扣指腹间，足以拉伸肺脏活，这就是手太阴肺经的作用。